娱乐电影周刊，本周重庆最热的娱乐话题应该非《铜雀台》莫属了。这部斥资1.3亿拍摄、集合了周润发、刘亦菲、苏有朋等众多大牌明星的影片，自从9月26号上映以来，在经历了史上最长的国庆黄金档后，票房收入约8300万元。这相比起1.3亿元的投资额来说呢，远远没有收回成本。那为了拉动人气，本周剧组来到了重庆，开始二轮宣传。虽然对影片的诟病不少，但并不影响影迷对刘亦菲和苏有朋的追捧。铜雀台的重庆见面会，我只能用火爆异常来形容了。现场以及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大家好，这里是我们重庆影视频道娱乐派和 UME 联合举行的电影《铜雀台》的主创见面会，让我们掌声有请导演赵灵珊、演员刘亦菲、苏有朋。哇，神仙姐姐来到我们重庆了，来给大家打个招呼好吗？大家好。有朋已经是无数次的来重庆了。大家好。重庆话都没学会啊，说说第几次来了？应该是第四次、第五次来了。蛮常来的，蛮常来的。对，大家好。大家好。昨夜杀你，我是主谋，你可有弑父之心？天下有这何不变，就是他们杀我，妖孽惑主，拿下！现场的朋友，咱们这部《铜雀台》好不好看？好。有多好看啊？你看吧，赵导乐的。我们就一一来分享一下究竟怎么一个好看。你觉得我们哪位主演演的最好，好不好？来，有请。西西你好，这个有点激动，说话有点不清楚。就是之前在那个微博上看见你说，就是《铜雀台》杀青之后，你写了一份心得。我想问一下，那个心得什么时候放出来给我们看呀？导演，心得去哪儿了？你早就交了作业了，这老师一直压着不发。这个问题我回答吧，因为《铜雀台》要出一本书，书的名字叫《一个不可能完成的任务》，现在书在出版社审啊，应该马上就会出了啊，出现啊。好，谢谢。哇。这电影大卖，然后书也大卖哈。还有哪位朋友刚刚很积极的来？我想问刘亦菲问题。好。那你为什么看着赵导问刘亦菲呀？没有那个，两个一起看。两个一起看。两个一起看。我想问一下，就是你杀那个曹操那一幕，不是穆顺代替曹操吗？那一幕如果刺下去的话，如果你看见是穆顺的话，他那个你的手里那把剑，那个刀，那个剑，到底是刀还是剑啊？无所谓了，你问吧。你应该可以，当时就可以马上丢了。我觉得穆顺死得有点冤。太可爱了。哎呦，导演，你们两个完全可以在一起的。邻居跟穆顺要在一起哈，实在是对不起，是我不要他俩在一起。你坚决把他刺死了，他太可惜了。其实我也想问一下刘亦菲，就是有人说你爱的是穆顺，有人说你其实还是对曹操有点意思，你到底爱的是谁呀？能给大家说一下吗？
这真的是应该两个都爱的，但是不是花心大萝卜那种爱。他对曹操是感激。哦。感动的那种。哦，这不是爱哈。他最后跟穆顺一起去，不是殉情的吗？他是有一点觉得他对不起穆顺，我觉得是。哦。他有一点心里面有一点愧疚。这应该让他的演。当导演。好，谢谢这位观众朋友，谢谢你的参与哈。来，这位。那电影里的歌都是你在唱吗？本人在唱吗？不是，都是刘亦菲帮我唱的。不可能啊，就是全篇都是苏有朋唱的是吧？是对。说这练这个其实没有花多少功夫，因为本身底子就特别好。没有它发声和那个味道完全不一样的，跟唱流行歌曲。对啊还要唱一个我真是很久没练，因为它有一个那个特殊的感觉，我要先把原来我自己的那个腔调那个口音啊都要先改变掉，然后发声位置要改变，然后因为这些戏曲的东西挺讲究，它其实每一个字的那个包括那个吐字的方式，还有那些每一个字其实都是有表情的，都是有起承转合的。我其实很久没练了，我很怕唱得慌张走板。我们用掌声鼓励一下好不好？对，我说的真的。导演都鼓掌了。没有勇气。蒹葭苍苍，白露为霜，所谓伊人，在水一方。其实我也觉得蛮奇怪的，因为以前我们也看到过很多演员塑造的汉献帝，那其实用这种用歌声来抒发情感的汉献帝我们真的是第一次看到，就是我不知道当时是因为苏有朋来演这个角色而加入的，还是事先就有的这样一种安排。事先就有的，因为我觉得我们都愿意去卡拉 OK 唱歌嘛，有的时候大概心情好心情快都会去啊，他其实是一个人的外放和释放。那汉献帝这样的一个人物在那样高压的一个状态下，他是用什么方式和方法去做的呢？那我们想到的也是歌啊。就其实这个设定我觉得这确实是导演和那个就是一开始剧本编剧的巧思，因为这个人物其实他的两面性和他的那个狡猾，这个挺难表示的。可透过他喜欢唱戏，喜欢戴着面具躲在面具后面这个动作，一下解释他非常非常多的东西。其实亦菲在里面演的这个邻居这个角色旁白还是蛮多的，可能是不是因为时间的原因，有些无法表现的东西用旁白来代替？不是啊，这是剧本的设计啊。对，你想通过这样一种方式是渲染什么呢？其实它是整部戏的一个视角啊，一个女人看男人的视角是这样的，因为这是一部男人的电影，我们都知道，我们写曹操嘛，啊，这个权力之争，那这里边一共有两个女性角色，一个是邻居，一个是父皇后，那么用邻居这样一个天真无暇的这样的一个女孩的视角来看待这些男人的争争斗斗啊，是比较有意义的啊，是这样。其实说到旁白，因为主持人来讲我们经常会配音，有时候想把这个情感融入到整个戏里边是不容易的，要像有时候比演戏来得更要深沉一点。我昨天看贴吧里有一个帖子说这个看完这片子觉得刘亦菲以后不干演戏了，可以转幕后做配音。我觉得听了之后我还挺高兴的，然后我经纪人旁边就说那是让你就不行啊，你转幕后啊，你别演了。谁说的？你还记得住那些旁白的这些话语吗？还记得住其中的那几句吗？现场来重现一下可以吗？东北腔的哈。可以。建安二十四，哎，怎么讲？你教我一下。来，导演示范一下，导演来。建安24年冬。不对，这是普通话。东北腔，这就是东北腔，这是我的东北腔。建安24年懂。对。我被送往铜雀台怎么讲？我被送往铜雀台。我们所有的努力都是为了杀一个人。
这最后一句没什么了吧？对，没。我们听一个重庆版的好不好？重庆版的旁白，来，哪位哪位哪位，来来来来来，眼镜妹妹快。建二十四年冬，我被送往铜雀台，我们所有的努力都只为了杀一个人，一个全天下权力最大的人。哦，而且他有点感觉、啊。天哪！我说，哎，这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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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导演，导演。好的，我说到今天来到现场的是还有两位的全国后援会的这个粉丝们，他们有带礼物来，来，赶紧送上你们的礼物。这个老大，谢谢。哇，冬天来了，然后牛肉上一个，还有，哇，好的，好，谢谢谢谢谢谢各位。那同时呢，我们 UME 影城也为我们三位主创准备了一份礼物，来，有请我们来看一下，这是一份什么样的礼物？据说很特别，我们请导演打开给大家展示一下。哎，哇哇 ，iPhone 的手不是是 iPhone 5的吗？手机壳上面是这个铜雀台的主创人员的这个照片。而且对，还不错。对对。你拿到的是？你拿到的哦，汉先帝的。哦，拿到是我自己的。啊，那还好。邻居的。可以跟你换吗？好，让我们。不是，是这样，你应该把你的那个老婆拿回去。对，他的老婆都恨死了。我老婆，你留着吧。好，来，让我们再一次的祝愿我们铜雀台票房大卖，好不好？我们一起来说铜雀台票房大卖，来，一二三。谢谢我们的三位主创，谢谢我们可爱的观众朋友，谢谢主持人，谢谢教导。好，建安二十四年冬，我被送往铜雀台，我们所有的努力都是为了杀一个人，一个全天下权力最大的人。停！废话！到底你是皇帝，还是我是皇帝啊？上奉密诏，讨贼之战就在今夜。南宫主将军，臣一定照办。曹操知道我们。娱乐由我自成一派。好，我是陈香，我是姚晨。关注娱乐派，我是佩里戴佩里。娱乐由我自成一派。